三个你在哪里？我正在坐飞机，准备到土耳其做点大生意。三个你在放屁，在路边捡垃圾。三个你是不是想把我给抛弃？你就是这么都吃不饱，一餐个3面包，而且还买名牌包包。三个你说要活到天荒地老，看世界的美好，上场的衣服随便挑。三个现在也只剩难保，刚刚买完机票，裤头里还剩2-3毛。你总是想各种理由把我甩掉，看看你后脑勺，这次看你怎么跑掉。